为纪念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暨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75周年，中国黑河市与俄罗斯布拉格维申斯克市于9月3日在黑龙江主航道江面举行水上花、水上祭扫活动，中俄边城民众共同缅怀先烈，牢记历史。当日11时，祭扫活动在庄严肃穆的气氛中开始，中俄双方人员肃立，深切缅怀在战争中牺牲的战士和罹难的民众。伴随着凝重的鸣笛声，中俄双方代表同时将手中的花环投放至江中，共同用鲜花寄托哀思。中国黑河市委副书记、市长李世峰在致辞中指出，黑河市愿与布拉格维申斯克市携起手来，传承弘扬伟大的反法西斯战争精神，维护来之不易的和平发展环境，深化全方位多领域的交流合作，共同造福两国边境地区人民。俄罗斯布拉格维申斯克市长伊马梅耶夫在致辞中表示，75年前，苏联红军和中国红军联合抗击日本军国主义，数百名苏联士兵和军官被埋葬在黑河地区。我们非常感谢中方对我方烈士纪念碑的修缮和维护。今天，我们共同向抗战老兵致以诚挚的谢意，向那些为我们献出生命的战士致敬。以这种特殊的方式，寄托我们的哀思，缅怀我们的先烈，让我们的人民牢记历史。那么通过这次活动，也促进我们两个城市的合作与交流，促进我们城市之间的友谊。